有时候拍戏一拍就是一整天，除了要保持体力和耐性，也要随时面对各种状态被放大检视，所以底妆当然要做好准备。就算要在阳光下一整天，妆感还是要像没有上妆一样清爽，摆脱厚重才能自在表现，让我能更专注于每次的表演。苏酷精彩净颜粉底液 EX。